刚刚到地里摘了点红辣椒，今天就拿这些红辣椒来腌辣椒酱。先把这些红辣椒洗干净，洗干净的辣椒要先晾干水分。这个萝卜干也要先洗干净，然后晾干水分。接下来是加盐，这个萝卜干是咸的，这个盐不要加太多了，加点白糖、白醋、白酒，好了，就这样腌几十分钟，然后拿瓶子装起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个辣椒酱就腌好了，现在就是用玻璃瓶把它装起来。好了，这个辣酱就腌好了，里面加了萝卜干，特别香。不要加大蒜，加大蒜特别容易化。